气象局表示，30号、31号两天的天气是稳定的，不过从星期三开始呢，就会吹偏东风了，会为迎风面的东南部带来水汽，因此花莲、台东都会有间歇短暂阵雨或者是雷雨发生。9月1号开学日，记得为小朋友准备雨具。时序入秋，9月1日即将开学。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受到太平洋高压西升影响，30、31日仍然天气稳定，属于多云到晴，午后雷雨以各地山区、近山区平地为主。不过，迎风面东南部地区及恒春半岛容易有不定时短暂阵雨或雷雨发生的几率。未来这一周啊，从8月30到9月5号的情形呢，在花莲这个地方啊，大概天气都算比较良好，在中午以之前，温度都相当高哈。然后在午后以后啊，对流在某些地方可能还是局限的山区一个地方，雨势可能会比较大。然后我们看到啊，整个天气状况是不错的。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一周的温度来看呢、啊，基本上我们预测的温度啊，大概都在32度的情形。不过我们再看一下体感温度的一个状况哈、啊。你如果在外面呢、啊，你没有做防晒的时候啊，你没有遮遮阳，没有戴帽子的时候，你体感温度可能会飙到蛮高的哦。可以看到我们体感温度预测在37、38，所以近中午的时候啊，如果在户外，真的一定要做好防晒的措施。没有你在中午前后在外面呢、啊，可能晒一下太阳，你就可能会被晒伤哈、哦。然后我们也看到下，顺便看一下紫外线呢、啊，我们从9月5号啊，我们可以看到在花莲这紫外线都很强哦，最高来都有10级，10级相当于就是一个危险级的，所以你中午在外面一定做好防晒，然后多补充水分啊。你如果在户外活动啊，尽量就避开中午这段时间了。周三起高压东退，午后雷阵雨区域扩大，雨势加剧，容易伴随短延时强降雨、雷击、强阵风等较剧烈的天气现象。气象局提醒，未来一周各地高温仍可达到30度以上，记得出门要补充水分，慎防热伤害，携带雨具，避免午后大雷雨的发生。记者蒋方彦，华联社报道。